谢谢关注，欢迎亲情，欢迎大家，欢迎王琦，欢迎平脸，欢迎恭喜王琦入团，你刚刚是不是有去看我的那个视频啊？有看我的视频吗，琦哥？谢谢你的灯牌，欢迎会好起来，欢迎大家，大家上午好。迟到了，你也晚到了，你晚到了，今天我们一起点点赞，我们把赞点破一万，家人们。我愿赌不服输，爱你是我唯一的赌注，怪我太单纯，现实太残酷，拼尽全力找不到归宿。我愿赌不想输，爱到尽头没有了退路，真心被关注我，我敢赌不想输，爱到尽头没有了退路。你们还有什么想听的歌吗？大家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？欢迎回收钢铁回收。
弹错了，我看一下，说我弹错了，我就喜欢吃这样不急不躁的性格，温柔大气，弹错了也能神不知鬼不觉的弹回来。主要是太久没有弹了，就是应该有两个多月，一个多月，接近两个月没有直播，然后没有直播的时候弹的就没有直播的时候弹的那么多嘛。但是我知道你们还是喜欢芝芝的，是不是？还是被芝芝这该死的魅力拿捏住了？恭喜入团。天涯明月雪伊人你好，我不是上海人，我不是上海本地的。谢谢小哥哥点赞，就是凡事不能太完美，家人们，真的就是要留有一丢丢的遗憾。一般大师都是自由发挥，就是对这种音乐的演绎都是就是情感的抒发啊，不要求他弹的有多标准，是不是？就每个人可能弹的都不一样，感觉都不一样。嗯，就像你们听到同一首歌，可能每个人听到之后的感觉都不一样。哎，我这样解释可以吗？啊，我这样给自己圆场行吗？谢谢小哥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，我们把赞点破一万好不好？我们把赞点破一万。你们都是上海的吗？都是上海的吗？茶禅是吧？茶禅，等一下，就是我打字的话，我要过去打字，我要站起来，就站起来可能有些许的显胖啊，这个衣服胖吗？哎，也还好。我们听完这首歌好不好？听完这首《沧海一声笑》，其余的还算事儿吗？有眼光，你还是比较会看人的，我看出来了，你还是比较会看人。谢谢点赞，待会儿提醒我，这首歌放完了你待会儿提醒我。欢迎勋哥，欢迎虎子。欢迎盛夏。